这台 Swift 开在路上一直咚咚响，车主一开始还以为是避震坏了，但其实不是。我们把车顶起来，一步一步检查，方向机先拆下来，接着拆工字梁。果然离压枪磨到变形，平均杆橡皮也都裂开了。这种橡胶就是典型耗材，声音的来源就是它。这次直接帮车主把离压枪、橡胶通通换新。新品装上去后，整个底盘都稳固多了。底盘有异音，不一定要花大钱修避震，找对问题才不会白花冤枉钱。